亲友们，观看本集视频之前，帮我按个订阅跟开启小铃铛吧。各位好久不见了，又来到我们漫奇上分系列。我们这次漫奇上分来到第78集，在77集跟各位聊天，在想该怎么问观众的时候，就莫名其妙给个和棋了。结果赛后分析我是超级大劣势。这次第78集我可要专心点，因为对手再度等级分几乎跟我差不多，他的等级分是2217，三个对手他是2218，而我停在2219。来吧。这次我可要小心战斗才行，上次的提盒纯粹是运气问题，这次可别千万大劣势了，因为再大劣势的话，对手可能就不再会接受我的提盒了，是吧？我可要小心应对才行。现在双方走成了标准的西班牙兑换，就看对手会选择主教巨石小主教 D6 还是皇后 D6 还是皇后 F6。 好，他选择主教巨石，来先试试看看他如何表态。各位，这个在闪电棋很常出现，在慢棋也时不时跑出来的东西，这什么东西？跟各位讲个知识，这个是西班牙兑换的一个黑方弃堡垒弃白鸽主教。如果我白方立刻敲的话，他只要兵敲我的兵，碰我骑士一个信手，如果我骑士闪开，他就直接皇后强行堵位，配合这个城堡之间快速底线叫杀。他就是要考白方，考白方如果不小心把这只白鸽主教吃掉，可就瞬间被底线交叉了，是吧？所以不急，我先复活我的黑鸽主教。他如何做抉择？十之八九他可能会皇后补位，骑主教补位，骑士补这个这个。好，我们来看下去。那现在先不急，他只要随时可以皇后补过来随时叫杀，我就千万不能吃，以免被他底线闷杀，是吧？来，接手怎么操作呢？紧张啊，很少在慢棋世界遇到这个东西。好，对手选择这个，对手选择后17比较罕见。为什么说罕见？因为比较常见的是后 F6 直接骑士补17。他既然后补17的话，那他的骑士要补哪呢？因为去 H6 的话就没有未来啊，对吧？没未来，那我就直接补一只，我要抓咯。他如果不生根，我直接强行一个骑士炸兵，因为他如果主教炸骑士，我就骑士回撤，他如果 Q 碰我骑士，我就骑士敲个 Q， 是吧？他这只兵必须生根，他如果主教敲我骑士，我就后敲，我就不会叠兵。所以这个也就是为什么比较常见的人是选择 QF6， 因为当我骑士补位的话，他主教敲我 Q 敲，他 Q 敲我就一个往前叠兵。但是他选择这样子保护我，哎呦，各位你们觉得如何？我是不是可以获得一支武器？我来评断一下，当我主教把他炸了，他兵炸，当我兵炸兵，他兵炸兵，兵炸主教，先拿主教，他炸我，我骑士往前摁，主教护骑士，你们觉得如何？我觉得不错哦。好，主教炸骑，骑士炸主教，他是不是损失这只主教了？能不能吃？各位，我想什么事情？我在想他未来就是为了要用兵碰我骑士，把我骑士碰开，皇后强行补 H4 配合城堡威胁我的 H1 将杀格子。但是如果我兵敲主教，他兵敲兵的话，我骑士往前摁的话，他碰我骑士，给他碰，我直接先拿兵，他碰我，我就主教敲，至少多兵。好，去来吧，反正现在就是多一只主教，现在我少一只兵，我骑士往前摁如何？好，往前，他会来这里，阻止他这的唯一格子只有这里。好，来往前摁，他必须走 A 补兵赶我，不赶我骑士，我就直接后敲兵，他就尴尬了，是吧？直接骑士回撤 H3 格子，他唯一选择只有这个，是的，这是他唯一选择。那我在皇后补位，小兵敲，主教补位，感觉不错。好，皇后补位，随时准备主教补位敲，碰个线手，直接多一支兵。什么东西？抓我吗？不进去，主角枪
这里部位。哎呦，对手摆明就是要给我一波反向入宝冰头的用血吧。反正我现在毒冰，但是现在跟各位观众说一下，我现在肚子超痛的，有点尴尬。我主教枪，他就 Q 枪，后补位，短换位，好，后补位，把他后换了，有没有机会？主教敲他落冰敲的话，我将军给他不能入榜。反正现在多兵，但是现在有场外状况发生，我现在肚子超痛，该怎么办呢？要继续战斗，还是就只能放弃这盘棋呢？肚子超痛，痛到爆炸，必须敲敲。他随时就要补位了，是吧？好的。现在我肚子超痛，该怎么办？该怎么办？放弃这盘棋吗？好，站起来，只能硬着头皮把这盘棋给下下去，是吧？我感觉我这盘棋按核心应该是没问题，但是我现在肚子超痛，而我多兵如果按核心不就可惜了？他想补皇后了。生根会出事吗？是啊，不行，好痛啊！该怎么办？该怎么办？评估一下，冰球冰，冰球冰，城堡补起来，城堡补过来，再补一只，城堡补上去，好，冰球冰，没得不敲，没道理不敲是吧？反正敲完是先手，为什么先手不敲？没道理是吧？那冲兵如何？冲兵的话，他兵敲兵，我再冲兵，感觉很秀啊，秀爆他！感觉他的中心王感觉快飞起来了，我是可以秀爆他一下。让我评估一下，冲兵、兵敲兵、冲兵，直接兵敲兵，敲，打先手，打。哦，评估一下，评估一下，快点喝水，让我肚子冷静一下。尴尬了，居然在我优势的时候肚子痛。七十八级该怎么办呢？集合，感觉现在对手十之八九会接手，反正他劣势，他扫兵劣势，我现在可是多兵优势，但是我多兵优势集合感觉有点可惜是吧？我补兵，他硬补，没什么事发生，再强行敲，好，冲兵，强行给他个中心爆火，中心王怕长兵器，长兵器只要把全部的低线、一线、F 线全部打开，他应该就会猝死。好，他补这只。皇后回撤会出事吗？出什么事？回撤不行吗？回撤这里，回撤一个，他吃。回撤这里，他不会。我上来。等等等等，我是不是出事了？哎呀，果然肚子痛不能评估局面，我是不是出事了？如果我回撤这的话，他吃我直接多兵，我的多兵优势就还他了，是吧？但是我又不甘心回这里，因为如果回这的话，他如果随时补位的话，可以抵现一个焦门杀，我不能逃亡了，是吧？不能逃亡的话，那我必须不往后闪开，那后该怎么闪呢？闪这里吗？他就硬将军，我就飘后，他就在将，我就在飘，在将，不行，这有点难写啊，必须飘这里，给他一只吗？还他一只，还他吧，还他吧，还他一只，还是飘这里，但飘这里的话，他可能随时堵这里。好纠结，有点纠结，太纠结了，太纠结了，好纠结啊！好，赌这里，没办法，把这只还他，
至少这个格子我要逃出来，不然会出血。至少我多兵团台之兵，果然不行。刚刚感觉肚子就在痛，不知道该不该录制视频的。好，他果然吃到这只了，麻烦，讨厌，开门就讨厌。肚子好疼，该怎么办？该怎么办？要继续战斗吗？还是就把这把棋放弃算？不甘心呐、啊，好不甘心呐、啊！我的优势居然就回在肚子上面，将军，好不甘心呐、啊！我的优势居然回在我肚子头，讨厌，真讨厌！硬冲了，瞧，皇后不会补到这里去。好冲！打中心王，我的王危险，他的王也危险，互相打开开缝线，看看到底谁的王可以活到最后。我们来看下去，来吧。他可能随时补双宝到 H 线，我个人猜想。好，先敲了，敲。将军一个，摸个 B 七，他必须闪开。闪开只有上闪跟下闪。反正我这个将军必定将他了，将个军带先手，至少是先手一个。好，他干嘛？将军不行吗？将军不香吗？不能将吗？有什么陷阱？好香！这个将有什么陷阱？感觉将很香啊。挡 Q 吗？挡 Q 就换喽，换了就提盒。挡 Q 是不是将军？丑宝骗人。是吧，反正这个姜是很香的，是吧，这个姜很香。好，他回撤，那这只宝就跟不上了。他只要这只宝跟不上，我就有机会，把握机会，把握机会。他这只宝跟不上，吃个先手。我的黑格王他白格打不到， OK， 好，先吃个先手，先手先吃到，然后再皇后补位。城堡补这一块，他敲我就敲。感觉我优势很大，感觉我优势很大，我要评估一下。感觉我现在这波优势应该不是在于士兵，而在于他的王超危险。我强行补城堡，他 Q 兵，我 QQ， 不对。没效果，还是我直接补宝。补宝，宝宝，宝宝 ，Q 宝，叫杀气，不可能，不可能。好，补宝，一分钟，能不能 hold 住呢？我的妻子霸气，能不能 hold 住？说不太准。希望肚子不要再痛下去，超痛的。来吧，七十八级，能不能给他赢下去？我们来看下去。现在我的王危险，他的王爷不遑多让，也很危险，是吧？尤其中心王有 D 线，有 F 线，他也不敢乱吃一，因为有 E 线。我的王也危险，确实。我有这条斜线被利用，但还好，还好他的后不能够瞬间来黑格斜线，闪开了，闪开 Q 了，他的 Q 闪开了耶，那我能不能补这一只？感觉补这一只不错，补这个啥？为了这个将军，一分钟，一分钟，一定要站住，现在这里。我的经验告诉我，应该是战术满天飞，但是我现在什么都看不见，我现在只有祈祷我的肚子不要爆炸。好，补个 Q 剧情。现在我的经验告诉我，这盘棋一定战术满天飞，但是我的肚子实在太痛了，现在我看不到任何战术。反正至少先补个 Q， 他打 Q。好了，至少摸这只也开心是吧？反正我又多一只兵，又是多一只兵，再拿第二只兵，至少不亏，至少可以拼个胜利残局。只不过进到残局，我的肚子能够撑得到最后吗？
难说喽。反正待会我就一个爆炸兵，保底线交叉，看下去吧，哈哈。紧张，万分。当 Q， 我就给他一个 Q 兵 ，Q 兵 QQ 保 Q 之间多两支兵，应该够用了。来吧，撑住，撑住，一定要撑住。甚至他如果补 Q， 我可以 QG 时带个抓双。哎，没有，没有抓双，骗人的，还有根。好，没事。反正我现在超优，七十八级，没问题。既然这么优，应该可以撑到我肚子 OK 吧？现在没问题了，他抓我了。我直接 Q 兵就是优势残。除了优势残，有其他选择吗？一定有。我的经验告诉我，一定有超多的战术威胁王的机会，但是我肚子超痛，痛到我根本无法思考。我再评估一下，走这的话就三 K， 不需要这么麻烦，直接 QQ， 直接多两兵残局，肚子超痛，痛到我直接多两兵残局应该就够了，不需要复杂，再多第三支兵。这边不可能降死我，降不死的我可以逃出来。两只兵，你顶多只能抓一只，我可是可以摸 C 又摸 A， 是吧？他摸这只，好，送他了，当做你的见面礼。来吧，我要去摸第二只。好的，现在够用了，超级优，无敌优，优到爆炸。这么优的我怎么可能输呢？两兵优势耶。一只兵给你，我有两只兵。好，我先守还是先抓？守什么守？直接抓，根本不需要守，骗人。好，这只直接站起来，你一只都吃不到我三只兵的同学，三只兵你要怎么下呢？这个 M 先生，待会偏王，直接王爬上去，兵王前进，你怎么下？你什么都不能做，你能干嘛 ？M 先生，快认输吧，啥都不能做，真惨。他将军随时补到王局五，是吧？还好，这盘棋又是够大，大到我就算肚子痛，还是可以稳稳拿下来的。那我是不是就继续打个先手，把你赶下去？你是不是就快被底线门杀了？你好可怜呐！嘿，嘿，准备底线门杀。太惨了，太惨了，我的对手好惨。将军，进去，准备进去。我的对手好惨，我可不是多一兵，我是多三兵呐、啊。我感觉就算两个兵送你，按照保兵残局，这也是必胜残了，是吧？他好惨，有点可怜。既然他这么可怜，我就把他收掉吧。继续冲兵，继续冲兵。那我就给你个将军。那我就进个王。准备进个兵，还好我选的赛制是十加五，是吧？跟一加零完全不一样。十加五的话，我时间超多，慢慢想，优势够大。虽然我肚子超痛，但还过得去，是吧？加个军，补过来，给你吃，直接冲。别急，不要自己搞砸了，不过来，给你吃，两个军，下来，好，不急，两个军，再想一下，别心急，不急不急，
什么都不急，是吧？反正我飘亡也不会出事，这怎么数这怎么横，是吧？我再插换个位置不就好了吗？对不对？到这里就好了。来，再插到这里，怎么说呢？怎么合的他？认输吧他，他没有任何机会的。变身，变，你不吃，我就吃你。你吃了，我就给你个将军臭宝，是吧？好，再见，变先生。你还不认输，我就用一分钟来喝水。你怎么不认输呢？他认不认？他不认是吧？不认，我让你直接连靠近我的兵都没机会。太可怕了，还好我肚子痛，最后还是忍住了。待会儿快点剩下来，准备就要去洗手间了。来吧，他只能来回走，什么都不能做，我就可以直接过来一个底线叫门杀。过来就底线杀，底线门杀。哎呀。